7点。这位，哎，然后我们给大家看看这个酒店 Sunbird。现在是早上7点钟，然后昨天晚上有下了一场雨。这边山顶烟雾缭绕，这边一大特色。你看，给大家看这个环境，感觉也很冷。这是个3星酒店，开了20分钟的车程，然后爬到山顶上的，就只是爬山开了20分钟。三角举山，哦，这边是山腰，还不是山顶。山顶他说还有瀑布，还有什么一些天然的景色。那我们回头可以去看看。这边离山顶，这只是山腰，还有一半的路程。这环境还是挺好的。然后这边是别人的。下去。这个有什么方向呢？过来扫一下。这个时候像仙境一样哈。这边一共是多少？20几个房间，它就是半年这个。上面这个山建了22个房间，总共这整个 hotel 就建了37个房间。就是说一晚上他住满多少？收了3700美金。6、7千美金。我们的房间是160美金。对。然后好点的就180美金，都差不多其实，大小。后来不是换了。所以非洲也有好的地方。特色就这样，松柏。我如果往下看，能看到这个首都松巴，现在马拉维的松巴，非洲马拉维的松巴，老鼠，最早的首都。后来首都又迁到了布莱泰尔，后来又去了利龙圭，所以它建的还挺漂亮的。好了吗？就给大家看到这儿。我给你环绕一圈。山上很冷啊，要多穿衣服到这边。对，现在是我们这边非洲是夏天啊。实时给大家拍的。山上温度比较低。对，后续我们在微信公众号我去看世界再继续更新。这位，你看什么了？这边有一只昆虫，那国内不是最近经常发现一些什么特异的昆虫，一只卖几十万。它有蜘蛛的腿，它的腿长得跟蜘蛛一样。这是个什么？我们现在在非洲啊，在非洲这种东西，这是个什么？不认识，你也给它一个正面照。它那个腿是毛茸茸的，是蜘蛛那种形式。要不然你像这种昆虫那个脚都没有那么多毛啊，是吧？这只估计抓回去几十万的。这是个活的还是死的？带不回去吧。不能带活的，它一直在晃悠，小频率的震动。这个什么植物？你别追它，它触角动了，没看到？动。哎，不知道是有谁能知道这个东西是个干什么的？黑乎乎的看不清。不是，它那个脚是毛茸茸的，你黑乎乎看不清吗？哎，没对焦清楚。对上了。对。要不然我抓起来。别，它会咬我吗？关键它那个还有蜜蜂，蜘蛛一样。这个我认识。这个蜜蜂，你先拍它啊！先把它拍好。这个我有个认识，先拍认识的吧。那旁边还有蚂蚁，你也认识，你拍。你看这个背影。刚才有个猴子，这边还有很多猴子。驾驶几十万的昆虫，你就不拍吧？所以这边其实还有很多的蜗牛，漂亮的蜗牛，动物不少。在哪儿？哎呦哇，这么大！哇，好大！哎，它伸进去了。哎，你做的真是一只乌龟啊！你伸进去了？是啊，好大的蜗牛！你要看一下。把拿过去出去玩吧。好大的蜗牛，它把头伸进去了，你看有多大？你对比一下有多大？你把手放过去。哎，这别你别那样，别动啊！哎，你别动啊，别动！一定别动啊！我对下焦。我是没动。好了，对上焦，别动，是这个样子啊。这不是好正常的。我第一次见这么大的蜗牛，我真是第一次见。哎，
好了，走吧。这位。菲菲，啊，站吧。这是哪个国家的国际象棋啊？这是非洲的。不知道。非洲的。我们现在在松巴的桑布尔的这个酒店，然后在这个早上，现在正是早上，比国内早6个小时，比国内晚6个小时的时差。站不住了，这个木板坏掉了。啊，这是当地的一种棋吗？不是，这就国际象棋。哦，是哦。但是它是用当地人的造型做的。哦。这是个什么？很卡通的感觉。这是2个车，这是马，他们的马做成大象的样子。你看，那也是这大象还挺可爱的，这样做。这也是马，这个是站着的。这才是个马吧？然后这个是个车，这是个车，车为什么长这样？这是房子啊。前面都是兵吗？这一排都是兵。对啊。国王、皇后。那旁边这两个呢？这个是像吗？谋士啊。哦。这谋士看看他弄成什么样。感觉好像比你低起来似的。我们现在在这边吃早餐，然后给大家看这个环境吧。这是在什么地方？桑巴尔。哪里的桑巴尔的？然后鸡蛋饼出来了，桑巴尔。来看一下这个。鸡蛋饼出来了。非洲马拉维。非洲马拉维中巴山上的桑巴尔。最高不是最高山，他们也会煎鸡蛋饼。这个香肠、培根都拿了。这个黑暗料理，不知道里面加的是什么东西。干嘛？咖啡你倒哪一个啊？这个是那个像豆奶一样的。他们没有热的，你想喝热的没有？对面那边应该有粥，粥应该是热的。好了。这是饮料的部分。这个是咖啡，它的这个是中巴蒂，这个是当地的红茶，你们看什么样吧？我们还点了个那个中国茶对比，还没上来。尝尝吧。太烫了。这个就2个人的咖啡。中巴蒂什么感觉？我嘴巴里含了一些别的东西，尝。淡，但它正好没有味道，可能没有泡，刚刚上来，接着喝。这咖啡很香，很淡很淡的红茶的味道。因为那个马拉维这个国家，它的北部就是种植咖啡的。等会可以再了解一下，这个咖啡是当地的吗？我这里边是会倒一些冰奶。你要加奶吗？好。我们现在要尝尝这个非洲的黑暗料理。一个西红柿切开了，然后里面它是灌满了吗？只加了一层。这上面是什么？这是黄油吗？黄油加热吗？我下不了刀。里面有东西吗？没有，我刚才不是翻出来给你看了吗？就是说是一个整的番茄，被坑了。我要吃的这么斯文吗？我拿起来瞎啃2下。可以啊。算了，就是个西红柿。我尝尝这上面。芝士。走到里面看看。我们进来看一下。这边梁还用的木头。然后空调这边空调不行哦。我们昨天晚上有点冷，但是开空调那个都没有一点那个效果。没有除湿的效果。然后这边就是
非洲$180一晚上的那个 hotel。哎，这边有个壁炉，不知道他们有没有用。其实他们冬天也不会太冷，不过这个山上跟山下温度差很多。有可能冬天的时候他这个需要用到。现在非洲是夏天啊，现在是11月份嘛，在国内肯定是，冬天，现在是夏天。估计这个空调没用，因为它这边还配了一个加热器。哦，有可能啊，这边有可能冬天比较冷，跟我们国内有一拼。对，昨天我们上山的时候就冷，而且这个还是个连通房。打开就可以到另一个房间去。对，如果一家人整个家庭把这个门打开，不过他这边就是还住的挺满的。对，昨天晚上这一整排很多房间都空了，都住满了，都没法住了。整体还是挺好的这个房子。早餐也吃的挺丰盛。早餐特别好，刚才我们也已经拍了，这就是，好了。